小毛蛋这有素质，你还能吃着炒鸟蛋？你跟外面能捞着炒鸟蛋去？做这么大色把肉色温个么开炒鸟蛋？给他支一支吧爷。这毛子不有地气了，锐气了，大便运。哎呀，这都支多长时间？你闻着我操，闻着不得干，我还记得跟这么经过这个种，这么大，全也没熟呢。再多煮一会儿吧。应该是熟了爷。哎呀，这应该是。来，我给他捞出来。哎，我老婆，晾一晾。毛子就在这等着钱。都我了，那我先给他喂点猫粮吧。今天吃奈威克的肠胃健康夹心猫粮，酥酥脆脆的外壳感觉比薯片都脆，鲜肉冻干包裹着鲜肉夹心。这款猫粮采用了73%的鲜鸡肉，搭配42种营养素，里面还添加了后生元和益生菌。猫咪吃得好，吸收的也好，轻松拿捏长肉发腮。哎，我老婆，哎呦，看呀，没熟啊，没熟。你闻闻呢，都是鸡蛋味儿。挺香的。这叫流心蛋。啊，是挺香的。这帽子这哈，好吧，流心蛋。这个你这哪个好为地鲜？既吃鸵鸟蛋壳，叫它下大点的蛋。哎，我老婆，你看，你看，这后面这样我煮的好啊，家伙给你煮好，这好吃。